各位喜爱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今天我们要来讨论兰花种植入门基础101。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我在这边与你们分享兰花相关的种植要领、个人经验、我学习到的技巧、兰花欣赏等等等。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花，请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说到养兰，我以一个过来人的身份跟你说，每当我回想那段正在认识兰花的新手阶段，我都希望早一点学到一个观念，那就是大部分的兰花都是一种附生植物。也就是说，在野外它们的自然环境里面，它们是依附在树上或是石壁上面而生长的一种植物，它们只能靠雨天或是空气中的水汽湿度来补充水分，而跟我们一般种在土壤里面的植物有很大的不同。另外，你有没有想过，兰花所喜欢生长的地区一般都是温暖而且雨水、水汽充足的地方，有时候这些地方连续会下好几天的雨，它们还是在野外活得好好的，也没有烂根或是被淹死。其实主要的原因就是它们依附在树上或是石壁上面，有着良好的通风，而它们的根系附着的地方可能几乎呈现垂直的状态，所以也进而有很好的排水。如果你把通风跟排水这两个要点掌握好，你随着你兰花的成长累积经验之后，一旦你找到你自己居家环境种植方式的那个黄金原则，你就会晋升成为一位养兰达人。在这个影片呢，我们先不讲个别兰花种类的特性跟差别等等，也将来有机会呢，我会再找时间做影片跟大家分享。这边一般来说，养兰花啊，不管你养什么种的兰花，都有5个面向，是每一个想要学怎么样养好兰花的朋友需要注意、有一定程度了解的，才能进而去讨论你的居家环境适合养什么样的兰花，或是怎么养等等。接下来我们会简单的介绍这5个面向，我希望你可以在每一个面向上面都去思考一下刚刚我们提到的2个重要的要点，一个是通风，一个是排水。思考一下这2个要点要怎么样能够运用在这5个面向上面，我相信对你会很有帮助。第一个面向，介质。绝大多数的你们跟我一样，都是在我们一般居家环境里面养兰花，只有少数的兰友能够有温室，甚至用更高阶的设备来从事这样的一个嗜好。一般居家环境里面，兰花种植在容器里面居多，有些人也会将兰花上板，但对于比如说上班族的我而言，是绝对不可能有时间每天去给我的兰花浇水的。所以既然兰花是种在容器里面，我们就必须要去了解哪种介质适合用来养兰花，特别针对你自己的居家环境。常见的兰花介质有树皮、椰子纤维、水苔、木炭、火山石、发泡炼石等等等，或是以上这些介质不同的比例混搭，都有人在用。那哪一种介质适合你的生活方式及你的居家环境呢？你可以去参考一个我在讲兰花10大常见介质的影片，来了解这些介质的特性，还有它的优缺点。在下方的影片叙述里面，我也会提供一个播放清单的连结，欢迎你们看完这个影片之后去点阅参考。当然，在这一个面向上面，在介质的面向，排水性是你需要去思考的部分。第2个面向，容器。一般刚买回来的兰花，特别是蝴蝶兰，都是在透明塑胶的软盆里面，这是因为它重量轻，价格便宜。但是等到需要换介质的时候呢，你就需要去考虑你要用哪一种材料的容器来养你的兰花。如果你是刚接触兰花的新朋友，我会建议你用透明的塑胶盆、塑胶杯
去种植你的兰花，好方便你观察介质是否已经干了，或是根系颜色是否需要浇水。当它们需要浇水的时候，会呈现银白色或银灰色的根系。此外，我也建议你在这种透明的塑胶容器外面打洞，来增加盆内介质内的空气流通，这样有助于防止因为浇水过于频繁而导致烂根的情况。你可以参考我一个在讲兰花换盆时容器选择要点的影片，播放清单的连结一样会放在影片的下方，让你能够方便点阅。当然，在这个面向，在容器上面，很显然，通风会是你需要去思考的部分。第3个面向，浇水，这个应该是新手最不知道该如何控制的部分。其实最重要的当然就是避免浇水过度。这边呢，太过于频繁的浇水，比一次浇太多的水还要严重。如果你是用自来水在浇水的话，水质太过于硬，我会建议你使用软水，比如说雨水、下雪溶掉的雪水、蒸馏水、逆渗透的水等等。而且这边水的温度也要至少是室温的温度。浇水的时候也一定要确保叶子之间，特别是最上面2片叶子的中间不能有积水，否则它有可能会溃烂。那它一旦溃烂的情况呢，很有可能整株兰花就会报销。一旦发现积水其实你就是用卫生纸或者纸巾将积水的部分水分稍微吸干。那如果7到10天过后你还是不确定说需不需要浇水，永远告诉自己再多等2天。每隔周浇水的时候，我自己也会顺便施肥，我的施肥浓度永远是它建议浓度的1/4。我有个兰花种植与水的3部曲的影片系列，是在讲给水的影响给水的因素，如何判断是否需要给水，以及给水的时候的注意事项。有兴趣也欢迎你在这个影片之后点阅参考。在浇水的这个面向上面呢，通风跟排水都是你需要思考的部分。第4个面向，日照。日照对兰花很重要，但因为兰花在野外是依附在树上或是石壁上面生长，很多时候呢，它们都是有树荫的，所以都只需要某种程度的间接日照就可以了。如果你居家环境有朝东的窗户，那是最适合的地方。朝西的窗户也可以，但可能要加上一点遮阳的器具，以避免下午西晒的直射，以免叶子被晒伤。一般杂交品种的蝴蝶兰，如果日照不足，它的叶子会呈现深绿色，而不是青绿色的。那如果是呈现非常浅绿、淡绿色的话呢，则有日照太多、阳光太多的可能性。在日照上面呢，通风会是你需要思考的部分，因为兰花不喜欢太热又太闷的环境，特别是如果又很潮湿的话，这对兰花其实会有相当大的伤害。第5个面向就是温度，兰花喜欢的温度在于18到26度左右。基本上也就是我们居家环境觉得舒适的气温。夏天的时候要避免超过35度的高温，空气的流通以及有效遮阳都能够降低夏天温度过高而不利于兰花生长的问题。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或是任何的指教，也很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如果你要与我继续学习怎么样养兰花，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